但莫说人就前面该压卡，事业上人老婆，你有成绩了，肯定不羡慕。那贵也是莫听介，台人血多。你为了成绩对人做自己么？做个件要踏实个，能博些大人家阿卡，要优惠个个 鸭脚来搞，我牛就用上百年专个老井井水，水白水白好，就用工水来做只杂瓜风筝，在白鹅井水蒸滴两三个，吃起来是非常酥脆，稍微吃点豆子，那鸭脚就爱用汤汤来卤味，加加加料泡发，加只四川个香料来夹下，过一顶才起香，然后再熬几颗水来浸泡。 唔係那個樓往下一直落步呀？咪是兩房、四三房只下底正，住一你啊！呢個房子都下底咪人力好正，食了唔甘香啊！